各位乡亲士大，各位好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南投县议员蔡明轩，感谢大家对明轩的支持和听收，让明轩有机会继续连任替大家来服务。啊，明轩在这吼，也用感恩的心继续来服务咱的乡亲。好，每年是兔年吼，明轩嘛祝大家吼，当兔年行大运，祝大家前途似锦，宏图大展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阖家平安，赚大钱。